叫这拢袂使，我讲唔通，咱家己哦，就爱学做较哦较聪明的。啊，牛市就是哦精神啊，咱出世做精神就是哦愚痴啦，就是讲拢无爱用脚脚，真戆，会出世做精神。所以咱伫凡世间哦，咱也听人咧骂，哦，你这精神。啊，迄害啊！你要你草，你要人的身躯，你要无去啊！过来出世就精神啊！因为吼，我做天视自我明视嘛，天天自我明天，上天的心传下来意思，大家都讲你精神啊，无理由无何你做精神嘛，袂得过对无？啊，你若讲有一寡迄落男女气质，人大家拢来讲哦，你的心观真好，敢老菩萨的对无？真正听着吼。这差不多啦，上天有那心传达的意思，我一去做菩萨，我是王爷妈祖吼，还是千岁安尼，互人安尼会当吼，纪念互人拜。先知识相应实现的天堂边际，吼、哦，咱后咧做啊这个善事呢，啊就已经到天堂啊。吼、哦，诸论因果就是讲。即、这个分别心啊，人啊，我哦，你是你，我是我，安尼哦，把即个分别心丢掉，哦，即、这个哦，思维三个道理啊，哦，都已经拢变平地啊。气下心呢，海水结；下心气掉哦，海水就打去啊。哦，无安尼海水无心，咱拢伫个海水内底咧无心。哦，烦恼烦恼无呢？波浪灭，哦，咱也拢无烦恼啊，哦，这个波浪就已经灭去啊。毒害妄，哦，就是讲咱这个歹心，哦，毒害心，哦，拢灭去啊，哦，拢无咧做，拢灭去啊。安尼，哦，这个气量就转，哦，就拢无啊。诸心地上的觉性如来，哦，甲咱本心心心地呢，咱这个觉性。这个觉性啊，伊就是如来，哦，放大光明啊，哦，把这个本性放大光明，就是把如来本性。所以，咱每一个拢是如来。过一下，咱在看经哦，未使讲看到如来就是释迦有做。迄如来就是每一个本性，每一个本性哦，就如来，哦。我呢，会当照到六门清净，哦，外口照到这个，哦，咱的眼、耳、鼻、舌、身、意，哦，这叫做六个门啦，拢真清净。会当挂六欲诸天，哦，就是讲这六欲的天，欲界内底有六欲天的，咱拢会当挂掉。诸心内照三毒七毒啊，哦，这个贪嗔痴啊，就是三毒。咱拢去学这三毒害着，哦，真厉害！啊，咱若自性会当内照，这个贪嗔痴就无去啊。啊，恁地界定罪啊，一时消灭，有好无？足好个吼、哦！所以讲哦，贪嗔痴上解厉害，会予咱落去地界。啊，恁呢内外明彻，哦，真彻底，安尼拢哦，真光明啊，不异西方。啊，恁甲西方。完全同款哦，不做初修呢，如何倒闭？讲你若无安尼做啊，你是安那有法度教？哦，大将文宣了然见性哦，这个时阵哦，大家听着哦，就拢哦真了然，就是清楚啦，真清楚会当见到家己的本性哦，世界礼拜哦，拢拜这个啊，这个六祖哦，古坛仙长哦。非常好的意思，哦，上言普愿法界众生呢，闻者一时五界，哦，就是讲观咱这个法界众生，因为哦，咱以这个观点啊，拢叫做法界，非常的痛快。啊，咱见众生呢，有听到的啦，啊，拢一时间，就是讲真短时间呢，拢会当领悟了解。六祖呢，伊就讲先知识，六欲修行啊。在家一点不由在思啦，讲咱也想要修啊，要修道呢，哦，伫厝诶话那会使，唔免讲伫寺庙啦，哦，在家灵验啊，如当拢念心善，讲在家你有法度修道呢，敢若想讲咱住伫东方呢，啊，心观真善良，
啊，在世不修啊，如西方离心哦。两伫寺庙啊，无咧修呢。哦，寺庙辛苦有咧修，心无咧修呢。敢若像西方的人，西方极乐世界人，心恶，心无好。凡心清净啊，即是自性西方。哦，所以吼、哦，西方呢，伫咱的心中，诶，伫咱的本性内底。哦，唔是讲伫迄个地狱呢。这个为师问，为师讲一个问呢，吼、哦，在家如何修炼啊？愿为教授，吼、哦，讲希望会当头教安尼。玉宗呢就讲，我以大众啊，说无相相，吼、哦，我就用这个大家讲，讲无形相的这个相结相物，但以初心呢，相以我当初不变。哦，你若有法度按照安尼修呢，甲我就是讲做伙啊，已经拢大做伙啊，哦，无分别，哦，若不作初修啊，哦，替我出家呢，以道合一啊，哦，他说安那无教安尼修啊，虽然讲你已经甲头啊头毛拢剃起来，安尼对道啊无虾米利益，哦，对修道啊，哦，无得着啦，无利益。啊，这个相无常相哦，就是安尼讲。因讲心病啊，何如其解？就是讲你的心啊，已经真病，吼、哦，安尼呢，唔免阁其解。吼、哦，所以其解呢，就是要爱心病啦。啊，行地啦，何用修相？讲你咧做啊，行就是咧做，咧做吼、哦，拢真病。哦，照这个有性伫咧做，安尼就唔免阁修行。你看真心，真心迄、那个定，哎、欸，对啊。所以你看平，啊甲直有无？平直，哦。所以这个平甲直吼，就是咱的真心无性所发出来，哦，伊的这个功能。诶、欸，啊，咱心白，吼、哦，啊，甲心低，这个是咱的真心无邪，诶、欸，唔是讲弯弯曲曲，啊，唔是讲有弯啊有低，哦，所以这个平啊甲低呢，啊，就是讲咱的真心无邪，伊所表现出来的迄个功能。温节啊，好用不妙，好用，就是讲咱。爱感恩啦，吼，感恩，吼、哦，就是讲咱有法度出世伫凡世间，父母甲咱生出来，啊，甲咱养大，所以各位姐妹，咱就是爱了解，咱唔是家己大汉的吼，咱的大汉吼，你看，父母甲咱饲着，啊，佫唔是干那父母尔，有足侪咱的亲戚朋友吼，拢干那互相甲咱扶持哦，欸，安尼才大汉的哦。诶、欸，唔是家己做啊，咱爱了解，啊，所以就爱感恩，哦，啊，有法度感恩的，哦，才有法度对得起自己啦。所以讲自杀的人，你看嘛，伊安尼吼，所有来扶持大汉的人，伊拢在一笔抹杀，对不？诶、欸，你看父母甲你饲你也无，也无去在哦做回报，啊，甲你扶持大汉的嘛无甲你回报。你也想看卖哦，伊那咧挂病哦，你也看，即马所爸母就赶紧好咧，不管是啥物时间，暗时也嘛是好啦，啊，都啊赶紧要抱来去哦，医生治疗。啊，你看这个过程哦，你即马伊那抱咧，哦，比如讲那阵哦车，你看即马车顶把你载去医生馆，哦，你看把你载的人，啊，即马去。医生对不？哦，不管你什么时间，医生嘛赶紧去甲你看，啊，顶该治疗。你看经过偌济人扶持，唔是讲吼、哦，你家己大汉了了。咱都要了解哦，那个过程哦，爱感恩感谢真济人，诶，真济人拢甲咱到扶持，互咱经过这个苦难，啊，咱才安尼哦，有好多。有法度做冰孙哦，带入这个凡世间，所以是带入冰孙，带入凡世间
就爱充满着感恩啦。诶，咱就爱拢吼爱吼这个感恩。义啊，即上下相邻，吼、哦，咱就爱尽到这个义理。哦，啊上下就比咱较悬呢，较济岁，还是比咱较低，哦，较少岁。啊，咱呢拢都爱好做啥？好做同病相怜啦，都爱大家互相扶持，哦，会当安互相照顾。啊，会当让呢，即个啊，准备和睦，哦，咱会当让，唔通好做啥？小抢。我讲咱即卖吼，台湾一个现象真歹，开车伫外口，大家拢小抢，哦，惊死人对无？啊，咱都爱让嘛，咱若讲礼让为先对无？咱拢唔是啊，拢小抢，所以即卖一个让吼，伊只车人变废气，拢真厉害。啊，伊也要紧，伊也要紧，爱大真大，让袂到地吼，真厉害对无？欸、所以讲吼、哦，咱这个礼让吼，咱这个拢全常识了，吼、哦，啊，今麦无礼让，啊，代志就拢出来，啊，咱来当礼让，吼、哦，一当礼让就是表示你有迄、那个，吼、哦，有迄个涵养，有迄个内涵，吼、哦，啊，有迄个度量，你叫他度量，牛人拢嘛有度量对无？啊，咱若无爱牛人，就是无度量啊。欸、所以你看嘛，咱把这个很好的理念哦，拢慢慢啊，详细了解。忍啊，就降恶如酸。哦，咱来当忍哦，过一年咱来了解，这个忍哦，应该照里面的意思来讲哦，是要做安住不动，未使讲哦，我拄着红布要变忍，因为古代咧讲哦，无分别心。啊，无分别心，想要甲你忽略，啊，想要互忽略，哦，所以无杂六的人，无受六的人，拢无啦。啊，所以这个忍吼、哦，就是讲咱拄着代志，啊，咱拄着代志吼，就要安处，安伫迄个代志内底，哦，安尼就上叫做忍。啊，这个忍吼、哦，哦，啊，迄、那个障恶，所有恶吼，都袂宣扬出来。哦，伊都无迄个开会会讲出来，欸、所以讲咱就是爱了解讲，哦，有一挂迄个意思咧，甲字呀，哦，个意思哦，无啥差。六零啊，迄、那个钻木取火，钻木取火就是讲哦，专心呐、啊，你安尼哦，用一个迄个物件哦，啊，伫个茶顶头。伊落雨啊，袂生出來，清水生出来就会莲花吼，袂水。迄落雨啊，袂生出来莲花，足水的。落雨啊，袂表示就是讲吼，咱这个苦海众生。哎，莲花就是表示咱的这个心缘吼，非常的光明，非常的美丽，非常的清净。所以你看。咱大家拢要坐莲花宝座对吧？啊，咱莲花宝座下骹就是种落雨梅，安了解无？所以讲吼、哦，清水啊，生出来莲花袂水，一定都爱落雨梅。愈垃圾的落雨梅生出来莲花，愈大蕊愈水。所以讲咱环境歹无要紧，心爱好。环境歹就是咧，甲咱磨咱的生活光明。啊，你生活都光明，你的电话做才有法度大做啦。你的电话迄个做足大做，啊，你才坐了，坐伫个电话做电脑。所以讲，哦，五年啊，一定会生出这个哦，红的这个莲花。苦口的是良药，讲哦，人若患病爱食药啊，哦。
啊，迄个药啊，若好会真苦，啊苦的迄个药啊，好药啊，食了病才会无去。哦，灵验的必须中来，哦，迄个听了真灵验。啊，这款话就是一定对你真好。哦，所以灵验就是中来。啊，若你讲好听的吼，迄绝对要甲你害。哦，好听的绝对不好。哎，啊，灵验的就是中来。改革呢，必先地位。咱若有法度，有迄、那个哦地位，咱有迄、那个哦心呢，把咱的目标拢个改革，这表示讲你有地位，你才行。哦，你若无地位，你的目标或者故恶不迁，就是讲你目标，你就干那要好目标安尼啦。哦，咱即马世间人做是安尼，故恶不迁，就是讲哦要固守你的目标，哦，咱做袂拢安尼。哎，啊，即马呢，迄就是叫做无地。啊，你若偏讲哦，啊，我唔对，我改过，安尼表示你有地，哦，你偏改过。啊，你改过，你看嘛，迄乌暗面拢是放掉啊嘛，面对就是光明。哦，你是不是有地位？有地位你才偏安尼啊，啊，无地位你都唔对，啊，你知影唔对，你干那要搁一定讲唔对个。不够戆的吼，哎，所以讲有改革才有地位。啊，护短啊，哦，心内为严。好，护短啊，就是讲咱的囡仔唔对，但是咱一定要甲保护，迄个做护短。哦，这上济啊，对无？听囡仔，啊，咱拢保护伊哦。安尼好做啥？你唔是对，唔是善，哎，安尼就唔对。咱唔对，咱就爱善。哦，啊，善唔对囡仔吼。哦，算讲白养，咱就爱甲教，这是其中一项哦。日用呢，相应了也哦，就是讲咱日常的啊生活内底啊，咱拢会当哦教伊啊，就是讲，别人若唔对，咱会当原谅伊，啊，咱会互别人会当得到利益，安尼啦，叫做饶伊。嘿，所以讲哦。得饶人，赐且饶人，对不？咱有当时啊，得理不让人，哦，哦，拢安尼咄咄逼人，对不？哎，拢有这款型的出现，所以讲吼，咱就安那爱较有迄落，哦，咱虽然对别人唔对，但是咱爱原谅伊，哦，啊，原来爱体恤，爱吼做啥，哦，互伊有一个时间，慢慢啊去改过，哦，安尼呢，自然变的。哦，你的这个内涵就培养出来。先得呢，未有时间是啊，真讲要先得，不是讲哦，布施迄个精神啦。所以咱就是要了解哦，布施啊，咱若有能力帮助人哦，当然咱去做啦。啊，但是不是讲哦，我都要布施精神啊，才会先得。哦，所以就做伫遮呢，哦，就甲咱讲个啊，真正哩清楚。菩提指向心明，就是讲这个菩提呢，啊，都一定爱为心内底来切。哦，这个菩提就是觉，哦，比觉这个觉性，咱的哦，咱的本心的佛性。啊，这个佛性哦，一定都要为心内底切，袂使向外头去切，哦。好路向外求的，唔通讲哦，路路碌碌啊，啊去外口去要求哦，这个贤妙哦，为外口去求贤妙，绝对求袂到。听说以此修行的天堂，只在啊这个目前哦，咱都要听安尼讲的，依照安尼来修的，这个天堂都是伫咱的眼，伫咱的眼前，所以哦。哎，无尽利天就是伫咱的眼前，伫咱的眼前就是无尽利天，伫咱的眼前哦，无尽。玉祖呢，搁在讲先地性，总是以结修行啊，见处自性哦，伫性闻道哦，这个到
啊，大家交代讲哦，一定要照这个结果来哦来修哦，啊，都要哦见到家己的本性，处到家己的本性哦，一定修行有道就是这法啊不相害，就是讲这个哦，咱的佛法伊也无迄落小对待，绝对是一个，唔是讲迄落人的哦，无这个小对待哦。啊，证明啊啊，请善，就是讲哦，即大家拢等于安尼哦，哦，五鬼做客，六道呢要等于做客，哦，将了有余啊，啊，出来相问，讲以后大家若有疑问呢，再来做客，来找我，来问我安尼，哦，啊，这个时呢，请示官僚，在会善男信女呢，各地开悟，信修方圆。哦，这就是这个第三品。啊，过来呢，啊，过来就十点啊。这个经文是，玉祖呢是将文呢，哦，先辟些五处法门呢，以定慧为本。哦，大将无未然啊，定慧变。哦，就是讲定慧啊，伫玉祖的。啊，这个解说内底啊，是共一体啊，吼、哦，唔是讲定甲慧呢，啊，有分别。因为咱的佛学内底呢，啊，是慧感啊，吼、哦，生定，慧定才发慧，吼、哦，所以啊，定甲慧呢，有淡薄啊啊差别。但是呢，这个讲吼，拢无哦，稍微背啦，因为咱的众生啊。普通的咱的这个啊心性吼，拢有做好做散漫，啊散漫吼、哦、需要到这个戒律吼、哦，就是讲咱爱心观吼爱有一个戒律，啊有一个戒律吼、哦，心性才袂散乱，啊袂散乱吼，伊才会说有这个定力，所以有足济啊真言拢会讲。啊，我心都定袂落来，哎，讲啊，你那无爱研究道理，啊，无爱来听，啊，我心都定袂落来，足侪人吼拢会安尼讲，哎，啊，所以吼、哦，咱就爱反问咱家己啦，吼、哦，都一定袂落来，啊，哪会袂定？其实咱家己乱对无吼，哎、哦，所以讲就需要有一个教，啊，咱啊、大家呢啊，各位姐，咱家己吼。内心吼、哦，咱家己啊、定一个迄个做标准，哦啊定这个标准以后，咱家己去遵守，诶啊遵守到到位呢，感觉讲标准有啊多提高，咱个标准搁啊提高，啊搁遵守，哦啊咱甲当作这个是一个概率，啊安尼来咱家己本身吼、哦，诶内心内底，迄、那个品格就直直提升起来，诶啊因为咱。本身有咧遵守咱家己定的这个吼、哦、标准，哦，这就是一个戒。啊，因为安尼来呢，咱的迄个定力啊，就产生啊。啊，这个定力啊，产生呢，智慧就提出来。所以呢，真要紧就是讲吼、哦，咱袂使家己讲，啊，我心都定袂落来，安尼吼，搁较久啦，搁经过吼、哦、一二十年、二三十年，一句话感觉搁伫咧嘴边咧。啊，我心都定袂落来，所以吼、哦，确实若有一个催眠师伫咱的头前，手甲咱摇咧，咱就困去啊。为怎奈会安尼？啊，都心定袂落来。啊，咱即马吼，家己吼、哦、内心的内底定标准的，这就是戒。啊，戒了后就定，啊定就佛，所以吼、哦、戒定佛，这就是佛要学佛。咱了解呢，四地法声闻呢，就是靠一灭道。声闻迄个啊，圆感呢，就是十二因缘。菩萨呢，就是六道万缘啦。啊，非常简单，戒定慧。所以吼、哦，要学佛就是戒定慧，吼、哦、爱有这个戒定慧。啊，即卖六祖伫遮呢，吼、哦，伊家讲吼，这个定甲慧啊，是一体。你若有定吼，就智慧；有智慧就定。
同诶做伙，敢若想讲吼，咱伫咧用钱啦，过一年，不管是银角啊，还是纸单啊，吼，咱拢捌摕着对无？咱即马摕出来时阵吼，是毋是有两面？有两面对无？咱咧用诶时阵吼，请问各位一年，你用倒一面？咱袂讲吼，去点啊吼去买，我即马甲你买一面，啊，搁另外一面吼小强小强，所以去迄个吼，迄个一体啊两面，一面就是电，一面就是费，啊电费做伙，吼，安尼咱就知影讲，即个玉祖咧讲啊，电费吼，即就是做伙，啊咱若有电费以后咧。迄、那个催眠师若讲要甲咱催眠，哦，点啊直直催，直直催哦，咱精神就足好，互伊催袂行。为什么？因为咱有电波。哦，啊，咱若讲安尼哦，真安尼散漫，人凊彩甲咱催也就可以了。所以咱就爱家己本身培养，哦，培养这个啊有电啊有智慧，哦，电慧呢一体，哦，唔是二啦，唔是两项，电哦就是慧体。啊，慧就是定用啦，吼、哦，定发生作用的，吼、哦，这就是讲智慧。智慧之时啊，咱有智慧的时阵吼、哦，这个定伫个智慧内底。啊，若有定的时阵呢，这个慧啊，智慧伫个吼，吼、哦、定的，所以定甲慧是共的。吼、哦，那会知影这个义理呢？吼、哦，就是定慧定合，定就是明定，吼、哦，就是讲定甲慧。一定定定，哦，所以各位姐，咱就是来了解，咱伫个修持的内底啊，哦，智慧呐愈用，定力愈强，定力愈强，智慧愈济，哦，啊，第二，哦，第二互相第二增加，而这个中间呢，哦，咱的八正妙智慧啊，就发生出来，啊，有三生这个八正妙智慧，咱对凡世间的真理啊，非常的了解。啊，若了解真理，咱就无作业，所落的行为啊，就是讲天地的心啦、啊。啊，天地的心伫咧做，无业，无因果，所以讲家己本身就解脱出来。啊，咱就爱家己，哦，算讲有这个认识。诸学道人的目言，哦，先定法运的，先为法定。哦，所以咱伫咧修道的人咧。哦，唔通讲哦，都爱有定啊，才有智慧啊，有慧呢，才有法度定。哦，这就是已经什么，行入恁两行内底啦。定甲慧，你甲分开。敢若像许个拄只讲，咱后日啊钱也要摕来买，就甲伊讲我即马用这边咯，啊，那边少食。所以定甲慧吼是一体。假使我若讲定慧各边的作出见解法啦。有能相，吼、哦，有能的这个法相出来。啊，即卖呢，口哦说善语啊，心中不善。有能的影响就是讲吼、哦，你咧做诶，甲咧讲诶，两项两管。所以啊，咧讲诶吼，哦，咱都爱哦做好哦，都爱行善哦，啊心都爱好哦，啊大鱼大肉咧食。哦，所以。啊，口说善语呢，心中不善，哦，所以咱即马凡世间一般啦，拢会安尼。虽然讲好啦，按古实在做出来吼，拢无影安尼，哦。空有定慧啦，哦，刚才讲吼，伫咧研究这个明，哦，明故啦，哦，刚才讲这明清安尼尔，无实际上吼，哦，行入去迄个实际的内底。哦，定慧不定，就是讲这个定甲智慧啊，拢无啦，拢无伫咱身上，敢那伫出现尔啦。所以咱得爱实际上行入来咱的心内底，哦，咱这个智慧就要发生出来。啊，你有智慧，就有定力，有定力就有智慧，伊共一体。六心口有善啦，哦，心甲嘴啊，同款做伙拢真善，内外一如。
内底甲外口吼，完全拢是同款。安尼呢，电费即点，就是讲即个电甲即个费啊，伊就是拢变变，吼，已经拢进入一体啊。自我修行啊，不在精啊，咱得爱吼变化啊，实际上去做，无讲伫个嘴个咧争啊，咧争讲哦是电还是费安尼，吼、哦，咱争较济啊，实际上咧做用较少。卡斯我呢，哇！伫咧争讲这个哦，定先慧先有争先后呢，安尼即当迷人啦，就是讲哦，迷惑的人，哦，也搁真戆的人就对，哦，不断羡慕，就是讲哦，拢伫咧甲人相争爱赢的啦，哦，这小输嘛拢爱赢，拢要爱赢，所以拢伫迄个赢甲输的内底，曲线魔法增加哦。我想百法想，所以增加这呢，啊，算讲愈集中，增加我想百法想，我想我想，各位有冇听到无？我想就是我，哦，这个身躯的我，这个我想，啊，我想就是讲伫个哦，这个范内底，嗯啊，定甲慧都发啦，对无？啊，你伫哩这，都要先有定才有智慧啦，安尼吼，做法想。哎，啊，咱静伫个五常甲法常内底呢，吼，就不离四常。所以真诶，四常捌听过无？因为许个进前呢有讲过吼，即、這个四常。啊，四常咱伫日常生活伫啥内底吼，拢咧运用啦。啊，咱用两字吼，就听好甲即个四常吼，吼、哦、了解甲真清楚。吼、哦，就是讲灵数。灵数讲文字吼，离咱较远啦。啊，若讲位实际上来吼，离咱真近。用譬如呢，讲我目睭会当看，对无？我耳通会当听，这个会当看，就是五常。啊，我既然会当看，就有所看，所看的对无？这叫做灵数。啊，即马所看毋是看一项啊，看足济对无？这叫做众生相。啊！我今麦继续给你看，无休课，只有做实价上，安尼有思想无？啊！我会当听，会当听就是五常。啊！你今麦听到的吼，灵气声对无？还有做灵相，啊！佫有听到咧讲话对无？哦，有足侪声，还有做众生相。啊！咱继续给你听对无？啊！做实价上，嘿，你也看。只要落入去灵数，就是叫做四相。啊，佫来佫真济哦。我会当听，吼、哦，感官四相，我会当做。你看，拢伫四相内底有无？哎、欸，所以讲咱要离开这个四相，就是爱安那，把咱的真心无性开发出来，开发出来以后，拢按照咱的真心无性来做，就无四相。安有简单无？哎，所以修道足简单嘞哦，那咧讲修道真困难，迄就用迄个色心啦，用念色的心来咧修道，吼、哦，迄、那个道路真歹修，真困难。啊，咱若用真心无性，真心无性都滴滴啦，拢无弯曲，所以真简单。哎，愈简单嘞，则是愈接近佛，则有愈简单的代志，哦，则有愈接近佛理。啊，那愈弯弯曲曲，愈无了解，迄离道愈远。所以咱修道真简单，心拢卖乌白想，就已经接近佛了。所以前言，咱心会乌白想话，咱来学啥呢？幼婴啊，幼婴会乌白想话，袂对无？所以伊上接近佛性。你看吼、哦，幼婴啊，先入道来解算，伊若无代志，要笑甲起起叫。先入来咧解释，你看先入都唔来解咱释，因为咱咧妄念太济，所以吼、哦，伊若来咱嘛唔知，咱嘛唔办，咱即马就是讲爱单纯，万念放下，拢卖起念，安尼就接近啦，哦，所以修真简单。先地性，哦，定慧呢犹如何定，哦，即马咧
啊，这个玉祖呢，伊讲定位敢那像什么款呢？就是敢那定根啦，哦，有定的即根，无定的即暗，哦，定是根之体，根是定之用，哦，啊，所以你看，哦，咱即马拢暗时啊，拢有点这个火伫咧，吼，啊，所以这呢，哦，就是定位啦。哦，有电加有这个是装电，安尼呢，拢会照个吼，咱会当看者啊，什么拢看啊真清楚哦。所以呢，啊，就是当这个电根，这个明啊，虽然讲有两项，但是体呢，运动力啊，哦，有电啊，有这个电光，安尼吼，更照出来，安尼呢，要予咱运用。那么此电为源呢，亦何如是？这个定位的方法，甲这哦定根完全拢同款。玉祖呢，哦，故是众人甲大家讲呢，先知识哦，一行三味者，这个一行三味哦，就是讲咱专心伫个哦一行内底，就是心呢专心啦。所以这个专心哦，伊就会发生啥？也发现哦，作用出来，哦，咱的专心嘛，所有的功夫拢伫个专心内底出来，哦，所以前面呐爱讲有只哦，真心佛性发挥出来的五眼六通，一定第一就爱专心，专心以后啊，哦，咱所本性所具备的即五眼六通啊，一项啊一项就伫你走出来，欸，所以。天灾地变，哦，咱拢事先，咱拢会了了分明。啊，咱即马无分明，就是因为咱哦，拢用色心，啊，咱呢拢追求啊，欢笑的名利，安尼呢，真心无善解埋没起来，才会无去。啊，咱即马哦，只要解开发啊，才会就拢会出来。啊，所以咱就爱一行三昧，啊，这三昧就是正定。哦，三就是正，哦，正定，就是讲这个定，咱就是爱有这个定，哦啊，一行就是讲哦，卖有两行，干那一行就好啦，啊，专一，哦，专一呢，这就是一行，以一切处行自作我呢，相应相应一直心事呀，哦，这个一行三昧呢，玉祖呢，伊就讲哦，伫个一切处。行住坐卧，就是讲伫什么所在，哦，不管是什么所在，哦，伫咧行住坐卧呢，拢一直心啦，相应一直心，哦，这个一直心呢，啊，就是一行三。净明经呢，就是维摩诘啦，维摩诘经呢，就是净明经，哦，又讲，一心啊是道场，所以各位姐，咱来了解。执心呢，就是道场，哎，无迄个弯弯曲曲的哦。执心嘛、啊，执心就是净土哦，所以咱就是要了解哦，咱的心净啊，不破净，所以这个吼、哦，净心呢，执心嘛、啊，哦，拢是完全是同一体哦。咱来了解讲，咱的心地哦，就是已经加不低哦，足简单呢，无。心灵暂缺，哦，扣但说的，讲唔当心呢，哦，或者弯弯曲曲，啊，心呢，真讲或者，真无滴啦，嘴咧讲呀，嘴讲定呢，心真无滴，啊，心哦暂缺，所以讲这吼、哦，咱或者啥，伫个社会上啊，拢会啦，哦，这个暂就是要做啥？就是讲，哦，伊那有钱，啊，伊那有官，啊，咱就会个巴结，哦，迄就是叫做赚，哎，你看是不是社会现象，对不？啊，伊那算讲无钱，啊，佫无官，咱就袂重视啊，对不？哦，啊，就袂讲哦，心会去想甚物个巴结，咱就是爱了解讲。啊！伫凡世间，咱拢落入去伫个哦，迄、那个利害关系甲名利内底，咱只要把这拢哦挂断掉，
用伫心诶，啊，就接近有地。心若无伫嘴咧讲定诶，吼、哦，口算诶，一言三语不言伫心诶，吼、哦，安尼无效诶。这嘴咧讲诶无效，一定着爱心咧做诶。但因伫心诶，伊一切法无有执着，就是讲咱伫凡世间啊，这一切法，吼、哦，就是包含咱所有拄着诶，吼、哦，代志。还是想的，哦，拢叫做一切缘。啊，咱伫一切缘内底吼，卖进。这个卖进吼，其实吼真困难。因为咱拢吼习性内底啊，咱就安尼累世吼，安一直来一直来，讲惯习啊。啊，即马惯习吼，咱像即马讲小的人事啊，哦，安尼啊大鱼大肉伫食，你叫伊讲卖食吼，真困难对无？可能到现在吼，即麦当劳啊、肯德基即炸鸡炸块即吼，真害人啊！啊呐，即好多小孩子呐看到，哦，麦当劳叔叔，即麦袂饭无食无要紧，麦当劳无食敢那袂使。所以伊吼、哦，遐内底啊，啊，遐鸡排鸡块。伊拢有生长激素，就是讲要让伊较老大、较紧大。啊，咱即马吼，甲伊食迄个肉吼，迄生长激素拢走来咱体内底。你看即马人，大家拢好，正老生长对无？拢安尼好，安尼很胖，迄拢食到迄落，迄麦当劳叔叔的，诶，遐生长激素。爱太食运动诶。现在生长激素才会消耗掉，啊无吼，咱的心脏负担真重，所以古月时阵哦，咱的心脏的负担也真重，所以伫这个一切烦恼之中吼，咱吼真困难排除，啊，咱就是爱了解，执着就变甲心拔去，啊，所以咱袂使执着，每人着发相。哦，从迷迷的人啊，也去着到这个法，哦，应该安尼，一定爱安尼，拢吼变作着，着安尼吼，啊，固定爱安尼，所以咱我都是啊，众生的拢是仙啦，但是咱都真牛啊，咱用一条锁啊，大家拢甲大家捆仙锁，大家拢家己捆起来，家己绑起来，所以都无法度哦做仙，执一行。哦，这个哦，三字必然啊，相遮不动啊，妄不起心，执着讲哦，咱一个一行哦，三字哦，就是讲啥，讲哦坐禅啦，讲什么坐咧无振动，啊妄不起心，就是讲卖哦啊起这个心念起，安尼就是一行三字，哦，这个要做咧讲哦，唔是安尼啦，哦，这个。这个坐禅内底吼，啊，你讲的这个精灵甲一行三昧的意思呢，吼、哦，无同款，诶，触诸界界，触动无情啦，就是讲你若相遮不动，妄不起心呢，安尼就是甲无情，无情就是啥，石头啊啦、树啊啦吼，即个吼，迄落吼厝啦、壁，即拢叫做无情，伊无情性。没有前世，所以这叫做无情。各位前面，咱若拢坐咧，哦，念头拢卖起来，哦，坐到迄个石头啊，哦，甲这壁拢同款，甲厝拢同款，对无？安会幸福袂？石头会幸福袂？袂幸福哦。所以咱就是爱了解讲，哦，咱坐什么内底啊？同款哦，咱坐咧无起念头。哦，无起念头，但是呢，咱的这个了了分明的这个佛性吼，拢伫咧，唔是讲吼，拢全无爱，你全无爱，都甲我讲甲石头甲别人关系啊，所以唔是哦，真理唔是安尼。假使我若讲相遮不动，妄不起心呢，安尼就是障道的因缘，障碍咱要哦得道的因缘呐，安尼了解意思未？哦，这个障道因缘障碍啊，我们见道障碍我们修道，障碍我们求道，
的因缘就是这个。吼、哦，咱讲哦，这阿龙无叮当，阿龙无起念，安尼吼，这叫做障道因缘。看你了解意思未？哎，所以各位姐妹要坐禅，咱就是爱了解。你坐两句，行住坐卧拢是咧坐禅，唔是讲一定坐咧才禅哦。啊，你若拢坐，但是世人就变做人鬼啊，对不？哎，所以讲哦，你行住坐卧内底拢有禅。先知识啦，都是要通流，就是讲这个道吼，伊流通的啦。拢通吼，拢无去隔条诶，拢会当通，啊，拢会当道，诶，拢有咧流通，吼、哦，所以确定，定就是隔条诶啦。刚刚想讲咱水沟啊，水沟若隔条，即马雨落较大，淹水对无？啊，还有通吼，会流去吼，溪流去海去，诶，所以吼，未使去隔条诶。心不自发，吼、哦，都即通流。咱心呢，都执着伫个份内底，哦，安尼呢，这个道啊，伊就是会当通啊，爱当流，诶，爱当流通的时阵哦，敢若像讲咱内底心如何血管，血管若拢流通，身体就用了，对无？啊，若去较调的咧，毛病就走出来吼、哦。啊，即摆吼小毛病讲，啊，你这个流吼，迄流就是拢未通啦。啊，即摆若固来就变恶性。啊，就变硬，所以迄就是无通。啊，咱拢互通，就无病。所以讲哦，伫咱诶身躯内底，哦，平时啊咧，啊，就较常会当活动，用个时间哦，去甲大自然做伙，啊，或者规身躯诶血拢会当流通，啊，就没有病了。所以咱人，哦。胃内底呐，刷落去拢唔流啊，吼，一声落来啊，毛病一项一项就是走出来。心六自发，名为自薄。哦，心呐，待伫个烦内底呢，安就是家己拔家己啦。敢若像拄只讲的，咱摕一条绳来甲家己拔起来，捆绳索，吼、哦，甲家己是仙啊，拢会捆捆起来，拔拔起来，吼、哦，名为自薄，咱家己拔家己。六言相做不同时，阿叔阿若讲，啊，你着拢坐卖叮当就是啊，哦，只如下离分的，哦，厌者临终，却比为梦结合，哦，就是讲，这个下离分啦，伫个临终吼咧坐禅，啊，去哦，这个维摩诘，维摩诘就是迄个净明经内底个吼，迄、那个记书啦，哦，净明经内底就是维摩诘经，啊，这个维摩经干嘛？维摩诘嘛，这个哦，舍利弗，讲你安尼坐是哦，你创啥？你安尼要成佛哦，安尼有法度成佛是无？哦，去哦，这个维摩诘在念啦。敢那像啊，之前咱咧禅宗内底嘛有一个，哦，真认真哦，哦，伫个迄个山中哦坐禅，溪边溪后边哦，因为迄较无人咧吵，坐禅较会静。啊，有一日要解渡化，就去摕一个砖啊！哦，点啊，真复杂个，好不？各位拢捌听过这个故事对无？啊，伊坐禅坐到吼，起疑问啦，讲无啊，你无爱坐砖啊，要创啥？对这无啊，要创啥？哦，要做镜，我都无啊，要做镜的。迄坐禅的人，头都还都真巧。啊，你有够戆，迄无啊准时啊，哪有法度做镜？伊讲啊，我无啊真无啊多做件，啊你坐禅无啊多成佛啦，你点啊坐我多成佛啦，啊恁两个都坐较巧，所以咱就是爱了解吼、哦，方法啊用了唔对，真骨力，暗骨呢无效果出来，啊咱方法都爱用对，所以吼、哦，有啊拢不是讲。领悟真理真解重要，哦，咱真理若无领悟，无领悟就是讲目标无明，目标无明，要安那做安那行，唔知，安那做安那行，唔知，啊，咱要去倒？我讲哦，古来目标是伫台北，咱都为高雄伫哩行咧，是毋是愈行愈远？咱研究真理就是目标明，那都伫台北。
迄个目标吼，就是台北。啊，咱即摆目标知影，开始修行对无？就是开始行。你用行，你坐车、跳多板拢会到对无？金门就必然到，目标明，就必然到。所以咱就是伫日常生活内底上界重要名利。名利以后，就对咱啊，利量啊。会把所有的行为进入你内底，所以就以前就真正讲，讲吼小心你的思想，伊无偌久就变作你的行为，对无？唔免记啊，念甲听甲熟。小心你的行为，伊无偌久就养成你的习惯，你只要做一届，佫过了第二道拢惯习啊。小心你的习惯，伊无偌久就会形成你的品格。小心你的品格，伊无偌久就会造就你的命运。所以为你的思想甲命运，伊有安尼连带关系。所以思想真要紧，就是认识真理。咱唔真理唔捌，才会做唔对。唔对都唔知，正业增加一大堆，业各一个现出来，再来怨天尤人。我那就艰苦，唔知讲家己正不正的。所以讲咱伫个正因的时阵，就了了分明。这个因袂使正，这个因正来，苦过了变。咱若变啊以后，敢有人知影苦，就要搁做？可能原来有啦，唔只有去故宫，爬到无门，你家己要弄去吧？有无？捌听到无？天堂有路你唔去，咱即马吼研究真理，就是讲要来了解天堂一条路。过一年知影哪行无？要天堂哪行知影无？无知咱拄着再讲。得心啦，得心就是甲天堂有近无？足近着无？咱即马心啦安尼弯曲吼，咱就想讲安尼唔对，去地下去啊！足简单吼，有无？地心就是天堂啦，所以吼，咱就是爱了解讲，使我呐无明真理啊，去坐，去咧坐中间安尼就行，先地心。有个有人伫咧教人坐吼，看心观境啦，教人咧坐禅，讲你着爱。看心啊，都爱观境，不动不起，袂使叮当，袂使起啦，咧教人坐啦，所以我讲，即马也嘛真奇怪，用一挂名称啦，讲你倒来做啥，灵修，真贵哦吼，搁拢传迄个知识分子对无，要挂迄个钱较简单，咱若即个讲我是话挂袂行。知识分子怪害，所以咱就是要了解讲真正要让咱一旦进天堂的绝对不是讲你安尼坐下就行的，教人看心观境，不动不起呢，将此地功，就是讲见地啊，你这以后你今日坐无功夫出来，就是你坐无久啦，你坐较久的功夫就出来。为人不会未晓真理啊，讲迷人哦，唔知真理啊，变质啊，先变，就是讲好教育家呢，看心观境，啊，佫不动不起安尼，真理真地做了久的，安尼就执先变了，就是讲做到迄个功夫出来吼，伊唔知影唔对啊。唔知影唔对，佫真认真咧做，安尼就变吼。咱若讲了解真理的人来看，或者电工，就是讲吼，已经或者啥，行了唔对路去啊。如此执着，就是讲这啊，佫唔是一个哦，真侪拢安尼，如是相告啊，足地大错，安尼咧感觉，都是大错啦。大错误，唔对。
六祖呢，师事众文啊，六祖话大家讲，讲先定先，吼、哦，本来正教啊，无有顿教，就是讲这个正教，无讲迄个顿教、正教，无啦，哦，无讲迄个安尼精进，啊不精慢，哦，无安尼，人生啊，只有理顿，讲咱伫个人生内底吼，有诶真耐，啊有诶真顿啊。啊，这个真来甲真顿哦，各位先来了解，是咱累世哦所证。你若累世证啊，你若想六祖，六祖唔捌字呢，啊唔捌字哦，人咧上经哦，迄、那个经上经的本身唔知影经理，伊唔捌字的人听知影，这为倒来为累世证啊，哦，所以咱就是来了解。哦，累世的积来根基也有真了得。哦，啊，咱呢平常时啊，哦，嫌迄个善都真欠。啊，你善无积，就无善根；啊，善根无积，哦，就无福缘。啊，虽然有善有啊，福缘都无咧。我问讲，那福善都大家有啊，那无善福咧？平常时，过节咧。咱大家拢有福善啊，安奈无善福？咱奈无善福？啊，福咧福咧善，甲咱的善拢同款啊，咱福善福，啊，咱奈做众生，差伫倒位啊？哎，差伫个讲吼，咱无了解真理，所以吼、哦，福嘛是众生。阿佛就是已经领悟的众生啦，啊，咱众生也是佛，吼，啊，咱众生就是也未领悟的佛，所以吼、哦，同一体同观，啊，差别的吼、哦、有领悟，甲无领悟安尼尔。啊，所以呢，六祖就讲吼、哦，咱迷人吼渐修啦，吼、哦，咱迷迷人吼渐渐修，渐渐累积，只要你累积，吼、哦，咱已经。哦，先尊先，啊先生根，啊先根的先相，啊先相呢，哦福缘都有，都有法度呢，修先福啊，哦所以咱都爱渐修累积，啊五年啊顿去，已经哦根基真深，哦所以这个都五年了解的人，哦伊安尼马上，哦真紧的时间真短时间哦。伊就刻入哦，迄、那个佛性内底哦，啊刻入佛性内底就成佛啦哦，所以啊，这个顿证就是安尼个，自性本性，咱都要认识咱家己的本性，自见本性却无差别哦，咱都要哦认识咱家己的本性哦，啊家己见到家己的本性哦，咱就无这个差别啦。哦，无讲哦，顿降哦，无讲哦，顿去甲降收哦，都无这个差别。各位今年有认识家己的本心无？啊，有自见家己的本性无？有没有？大家拢哦，欠心的，欠信心，对无？侪拢有啦，哪会无？哦，家己的本性、家己的本心都嘛真了了分明，哦，真清楚。啊，咱拢欠信心十种，哎，信心也无十种的。啊，做哦，敢是这敢我？啊，这个敢富？哦，欠哦，这个信心啦，啊，咱都要了解。哦，咱的啊心性。本来就是这个心性修行的，啊，咱有法度彻底了解，家己本身有法度改掌握，所以伫日常生活内底吼，咱就要知影讲，心咧想啥，身躯咧做啥，过去人拢有把握无？生活内底哦，日常生活内底，家己心咧想啥，家己掌握，家己身躯咧做啥，家己掌握。哦，安尼就是讲，识本心，识本性，认识到咱家己本心的心性。未使讲咧做啥嘛唔知，咧想啥嘛唔知，
安尼来就真是叫做终身啊。所以讲吼，要先有甲先终身，完全拢看咱家己啊，看咱家己本身。啊，伫迄个上生活内底吼，咱就爱真清楚。他说我若讲妄念真多啊，过一年真简单，咱吼拢会忏悔对无？啊，咱甲咱的迄个心神吼，放喺度，放喺咱的忏悔内底。即马吼，我是四道入来，我即马是本道出嚟。过一年，请问即马是四道入来，本道出嚟？拢讲稍等下，我即马试看卖啊！我即马是四道入来，本道出对无？安尼就是讲咱无把握，完全吼拢学做啥？固在起，啊！咱修复咯，未使固在起哦，拢爱咱家己把握。哦，我即马是输入来，我即马是搬出来，了了分明。安尼就是咧修道哦。你看有简单无？哦，看穿鬼啊，唔介简单。啊，既然甲活伫世间都会穿鬼啊，要来看穿鬼，嗯，我即马就输道入来，可以见面。输道入来那等。本存短，安尼咱的生命是也阁真长啊。卡输啊吼，啊本存哩都真济，输落哩来真少。安尼吼，伫尾来甲阎罗王见面啊。你若去病院看人吼，伊讲呜大开耳目对无？输落哩来真少。迄拢命拢差不多啊啦，伊要再见拜拜啊。所以咱伫日常生活内底，你看嘛。但你注意你的穿着，啊，因为你有在注意，所以吼、哦，迄、那个速度里来，拢会伫你甲咱肺部的侵占内底，肺活量吼、哦，伊就增加。哦，所以你若咧睏，甲人睏做伙，你也听伊的喘气的声，伊安尼，那伊的肺活量拢不深啦，身体一定不健康，解毒不够。啊，咱的肺活量啊，真深吼，解毒拢有够，安尼来吼，生命那里还佫真强啦，伊的生命线内底真深，唔惊人害。所以咱本身哦，咱就是爱吼，伫个休息内底，家己注意，啊，注意的时阵吼，你慢慢，你只要注意，你慢慢，迄个树立来。本事比你长啦，比你久，吼、哦，树立来真久，啊，本事也真久，不简单无？所以修道真简单吼、哦，结论呢，六祖伊就讲。所以人呢，顿将之假名啦，吼、哦，这个顿将这种假，这个名称啊，就是讲吼、哦、要哦适应咱众生，啊用方便法门，咱众生若较无了解，啊都较哦平常时啊较唔捌心存善心的，伊讲安尼就暂时，啊那已经都拢吼啊，大家拢真了解，安尼就顿悟，所以顿将这种假名。先知识悟出法门的众生以来啊，先以无量为宗。哦，这个先知识呢，咱就是来了解。六祖在咧鼓励啊，鼓励讲咱大家都爱做先知识。先知识的意思，各位也各位记住咧。啊，有人要讲看嘛？哎哦，讲看迄个先知识的内容。哦。所以，真正要做一个善知识吼，我那无简单哦。哦，咱来善知哦，众生情形，甚至讲咱家己本身哦，咱嘛爱知影，知影咱的情形好啊无好。哦，啊爱知影，飞天之路要安那成佛的这个方法，你完全了解，安尼才会使叫做称呼善知识。啊，若无哦了解要安那生活的方法，这个善知识就袂使加伫个身上。
吼、哦、啊，叫做鼓励大家拢知影，所以拢称呼大家做贤弟先，吼、哦。五处法门啊，啊，这六祖伊所传的这个啊，心佛的方法的这个吼啊，这个啊路径的吼，将、啊、相依来啊，就是为顶头吼、啊，为这个历代的祖师啊，一直教落来吼，将、啊、相依来，都先入啦无量吼、啊、为宗，入这个无量啊做宗旨啊。哦、所以咱就来了解，哦，无量无量头啦，无相为体，无形无相哦，为做本体。所以各位姐妹，咱来了解，咱的真心佛性哦，无形相，哎，但是伊有身躯，哦，啊，咱即马即个身躯虽然有形相，唔过念的无去啊，哎，我百年后哦。咱在座拢无一个对的，吼、哦，无住为本，哦，无所住啊，就是讲心肝内底袂使去，哦，待伫个五常法相内底，无所住为本，无相者，哦，无形相的这个呢，就是讲依相离离相，哦，离形相啊，心吼离非形相，哦，咱就是爱了解。在顶的理顶，吼、哦、是圆顶，离开圆顶。无念者，依念离无念，就是讲这个啊无念，咱来了解过一下。无念就是啥？就是讲吼、哦，咱吼、哦、了了分明，对无？了了分明，这个就是念。啊，咱卖个起，哦，咱啊起心动念，或者妄念。啊，咱都卖起吼，这个或者咱这个念吼。哦万年前就是这个念，万年后同款这个念，哦，这个叫做无念。安尼了解未？真简单了无？嘿，咱拢卖起念头就好。恁啊，甲、哦、想看卖，即马要起心动念，都要用力对无？你都要用力去想啊，哦，才有迄、那、条、個、哦，迄条念头会走啦。啊，你拢卖用力，拢卖用力就无念。但是你无念，是不是拢了了分明？咱拢卖起念头的中间，你看卖哦，你什么嘛拢知道？哦，灵气有在吹啦，血有在倒啦，对不？大家搁拢有在喘气，哦，最后都了了分明。啊，咱拢无起念啊，啊，但是拢真清楚，对不？哦，这个啦，这个是咱的真心无相，所以哦，真简单，真好修，哦。无住者，人之本性，哦，就是讲咱无所住啊。咱的本性呢，以世间善恶好歹，哦，真水的啦，啊，真歹的，哦，啊，世间这个善恶，乃至啊，冤之一亲呐、啊，哦，冤呐、啊，咱的对头修人呐、啊，啊，跟咱的亲，冤甲亲吼，相对无同款对无，差真济吼，哦，啊也。言语呢？哦，触气天生之时啊，病中为空。哦，就是讲咱安尼讲话，哦，讲话有诶，敢那刀，有诶，敢那刺，拢会共刺激着无？咱凡世间拢真侪安尼有无？讲话诶，吼，安尼共，哦，咧共噎啊，有无？哦，即款诶咧，哦，拢叫做啥？空，拢无啦，无形无相。各位真人，咱咧讲话看会到未？咱咧话啊看会到未？听会到无？所以后日咱那咧吼，别人那咧甲咱骂吼，咱就爱甲这提出来用。这骂话，这拢空的看。